凭什么总是对我大呼小叫的？你算老几啊？你以为你有钱，你大老板你了不起，你就可以把别人自尊踩在脚下吗？总裁面对下属的训斥，竟无言以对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对方摔门而去。宁萌刚踏出公司大门，天空就下起了倾盆大雨，而他直接将雨伞摔落在地，任由冰凉的雨水冲刷满腹委屈。原本他只是受石英所托向纪明资本递交项目文件，当他把资料交给陆继明准备离开时，却被告知还缺少一份尽职调查问卷，需要宁萌尽快去补回来。可第三方负责人认为这是多此一举的流程。尽职调查问卷是信托和资管那边需要的基本资料，要是没有的话，风控都过不了。考虑到公司利益的方总助最终还是同意补交。宁萌刚挂断协调电话，陆继明的电话又打了进来，交代宁萌在准备3份带公章的财务报表复印件。此刻的宁萌已经有些烦躁，恳请陆总把需要的资料一次性讲完，便于让甲方统一准备。没了。可当他再次联系方总助时，对方直接就不耐烦了。你以为我们公司的财务只服务你一个人吗？你这一遍又一遍的人力时间，这可都是成本啊，你懂吗？宁萌深知这种做法的确不妥，保证这是最后一次。而方总助却开始玩起了失踪，微信不回，电话不接，无计可施的宁萌只好求助石英的帮忙。别着急，我打个电话问问。谁知石英一打过去，方总助立马就接听了电话，还说公司所需的资料早就已经快递过去了。宁萌立马赶去了前台，发现快递单上竟故意不写收件人姓名。虽然最终拿到了尽职调查问卷，但当他将文件交给陆继明时，他又提出再需要一份股东会投资决议。陆总，要是还有别的需要的文件，可以一并告诉我吗？这样就不用来来回回折腾，工作效率也能得到提高。你在向我做事吗？尽管宁萌满腹委屈，他还是强撑着笑容答应了下来。再次拨通了方总助的电话，却始终处于无人接听状态。而陆继明那边还在不断催促。无计可施的宁萌冒雨来到渊源地产找人，却被同事告知负责人早已下班。恰好石英打来电话，召他立马回公司一趟。抵达办公室后，石英递上了股东协议，还说方总助让他问问这次怎么不在微信里催进度。我一直在给他打电话，但是他就是不接。闻听此言的石英大概猜到了是怎么回事，从抽屉里拿出2包姜茶，让宁萌赶紧冲了喝掉，别感冒了。但宁萌顾不上喝，第一时间赶去提交资料。剩下都齐了吧？还没齐，你还得让渊源出一份自有资金出资承诺函，明天一早务必交给资管那边。此刻的宁萌再也无法压制内心的情绪，让陆继明行好，别再针对自己了。要什么资料能不能一次性说完？合伙公司是出钱的主，人家没有义务给他提供随叫随到的服务，一次又一次去找人家要资料，他也很为难的。你有什么立场为难啊？这不是你的本职工作吗？你到底有没有用心做这个事儿？我跟了你3年，我是个不用心的人吗？你一份一份要，我一份一份催的人家都跟我翻脸了。他给不给文件是我能决定的吗？可陆继明告诉宁萌，这个项目交给渊源公司来做，那是给人家机会，到底有没有搞清楚状况？要是他没能力做这个事，那就不要做，不要在这里浪费大家的时间。宁萌背对的实在忍无可忍，才有了开头的一幕。直到石英指出被退回的文件缺公章，宁萌才明白严格流程是资管机构的要求，自己错怪了陆继明，躲在公司大厅的角落自责起来。碰巧这时陆继明来到英仕资本洽谈合作，无脸面对他的宁萌用资料挡住脸，想偷偷溜走，却被陆继明发现了。张总。